咱过去的即个礼拜，如果有去一寡卖场、册局，也是咱厝内有较幼婴、较细汉的囡仔吼，幼稚园，大概发现有一个节气，真一个卖遮个鬼怪的面具吼，也是较特殊的道具。顶礼拜讲有万圣节吼，真一人咧过即个万圣节。万圣节是11月1号，前一暗吼，叫做万圣夜。即亲像讲咱圣诞节前一暗是圣诞夜。即个万圣夜足侪人诶，当做鬼怪哦，特别是幼稚园哦，有诶幼稚园佫办一寡活动哦，不给糖就捣蛋哦，甲囡仔落去家长诶厝安尼讨糖仔，感觉真趣味。因为即个日子较趣味，所以真侪人会注意到哦，万圣节。咱看周边商品嘛，真侪咧卖，所以较会知。但是其实10月31日，对咱基督教教会来讲，嘛是一个真要紧的日子。但是较少人会去注意到。有人知影啥物日？我问一位少年的姊妹吼，伊甲我讲，是圣灵降临节吗？我一直去查真远哦，毋是哦。10月31号其实是宗教改革啊，宗教改革纪念日。宗教改革其实对咱教会来讲是非常要紧的一个日子哦。特别咱长老会嘛是因为宗教改革后来才看出来的一个教派。我想咱既然吼上帝带领来到这个所在，进入伫长老会的系统，咱至少对这个长老会基本的精神爱有一寡了解。我有兄弟咧甲我问讲，老师啊，咱教会吼，到底甲这浸信会、啥物早会、啥物会咧见证人，甲遮其他的教派有啥物无共款？我有迄朋友咧甲我问，我毋知影甲因。事实上，咱对其他的教派啦无了解吼，毋知影因咧讲啥，这足正常，因为咱无去参与。总是咱既然伫长老会系统，我想咱至少对咱家己本身的基本信仰的精神爱了解。我们至少可以说得出我们在信什么。咱的精神，咱爱知影。真侪人安尼讲较歹势哦，真侪人可能自细到就来教会哦，伫长老会嘛足正常安尼大汉。但是毋知影咱长老会的精神是咧讲啥的，真侪人真正不无啊，三无才是咧创啥咯，大家欢喜伫遮组织，但是长老会的精神，其实无啥了解。我想咱对长老会基本的精神，至少有2点，咱会当来了解吼，咱会当讲。第一就是咱长老宗，咱是长老宗教的宗啦，长老宗即宗教的宗，长老宗的教会嘛号做改革宗，叫做归正宗。所以伊的意思是讲，咱是一个改革的宗派啊。咱即个改革毋是革命吼，毋是要甲人扯拼革命爱流血吼。改革的意思是毋对的、毋好的，经过思考检讨，会当甲伊变做是好，变做是对。所以咱的教会长老会是一个不断咧反省。不断咧检讨，伫即个中间咧找求进步的信仰团体。我想这第一个咱会当了解的所在。过来一项就是，咱为什么叫做长老教会？为什么叫长老教会？为什么不叫牧师教会、叫执事教会、叫牧师娘教会、叫青年教会？既然咱叫长老教会，当然就有长老的意思伫内底吼。咱是有长老的地位。所以，这是咱选出来代表咧第一教会，这是一个会议的制度啦。其实咱足强调开会哦，会议的制度，因为过去宗教改革以前，从教宗吼，从即个教皇伊的权威提升到上悬去。伊所讲的，比凭圣经，伊的权威甲圣经是共款，甲耶稣讲的话是共款的。所以，迄个过程产生。绝对权力绝对腐败，伤过头悬啊！甲人吼，教宗嘛是人的，教皇嘛是人，甲人的权力提升到上悬的时阵，产生问题。所以这有一个危险伫的。所以咱就透过聚会是正人开会讨论的事，伫这中间咧敲碎上帝心。
咱伫今仔日礼拜三就要召开明年度时间研讨会，其实就是这两个精神。事实上，咱所有的会议拢是这两个精神。第一，咱是解决中，咱对伫毋对的事、过去的事工等等，若是感觉有较无妥当的，爱做检讨。第二，咱是透过证人伫即个所在讨论议决的事，伫即个中间要互相来配合，怎样来做。所以这两点咱爱有一个掌握，这至少是咱长老总教会咧强调的一个精神。有人会批评讲，长老会总爱开会啊，规工都咧开会，恁敢若开会就开假，事工拢免做啦。啊，话真正你若做干部吼，做较侪代志，真正对头一工吼，可能规工开会开4、5摆，规工拢咧开会，这嘛是一个事实的经验吼。我想咱听起即种讲法，咱嘛免共苦心，咱嘛免生气吼，咱嘛免甲对咱无了解的人伫遐做辩论，啊嘛毋好干伫遐起哄啦，叫阮的牧师吼不时咧开会，阮某咧做教会的干部不时咧开会，其实咱嘛毋免甲人伫遐辩遮的。事实上，咱家己若有了解咱信仰的精神，虽然安尼较麻烦、较啰嗦啦，足侪会议实在是较无方便吼。总是这就是咱的制度，这就是咱的精神。虽然较无方便，总是咱由愿意用精神，这是一种精神的态度，这是对上帝负责，嘛是对咱正兄弟姊妹负责的态度。所以，这个精神其实是要紧吼。虽然足侪会议，但是咱伫这个中间是咧学习。咱早起咧看的经文马可福音12章第18节到27节，这有记载一个迄当时的一个党派叫做撒都该人。撒都该人伊其实是一个党派。啊，耶稣甲因有一寡对话，即咱着要用拄则咱咧讲的吼，对伫做了较无好的事吼，有一个改革的思考，一只要做信仰的反省。其实耶稣对迄当时撒都该派因的人咧讲法，有一寡理念是错误的。耶稣其实是一个改革者啦，改革咧甲因做一个思考吼的一个转变，伫遐甲因对话。咱今早起就要透过即段经文，直接来做探讨甲思考，愿咱伫即个中间会当得到信仰的提醒甲帮助。早起经文伫马可福音12章18节到27节。这个所在有讲到有一帮人，撒都该人，因来问耶稣关系死人搁活的问题。耶稣的时代有真侪无共的党派吼，啊撒都该是其中一派。这个党派因有较特殊的思考。如果咱手中有圣经，会当看《使徒行传》伫《使徒行传》哦，咱手中若有圣经会当选一个，啊若无请听我来讲。《使徒行传》第4章第1节到第2节，《使徒行传》的4章1到2节。这个所在是描写迄当时耶稣的使徒吼，伫一个叫美门的所在，咧对第3章开始看，伫遐伊伫一个变水的，然后有人伫遐质疑这使徒的权柄啊，就开始吼，使徒彼得甲约翰伫遮就引用耶稣甲因说明死搁活的道理，死人搁活的道理。所以伫即个所在有写着撒都该人，伊讲有祭司甲撒都该人看见使徒彼得甲约翰百姓掠耶稣咧讲死人搁活的道理，足无欢喜的。这是4章第1到第2节有写着。过来共款《使徒行传》的23章第8节，23章第8节，伊遮有特别写着撒都该人讲无搁活，没有复活，无即个代志，无搁活嘛无天使，嘛无神，无鬼神啊，因无相信即个。咱其实若对圣经即个所在着了解看，会当了解即个撒都该人因的思想到底是啥物。即派的人因真理性。因较无法度去了解，还是讲去思考解说未来的代志。一寡超自然的神迹、天使、魔鬼、死人搁活、末日审判、
这个讲法伊拢无法度接受。但是若对个有明文记载吼，亲像讲旧约圣经、摩西五经，即派人对摩西五经特别强调，他们非常相信摩西五经。咱对今仔日所看的经文第19节即个所在，就看见讲撒都该人引用摩西五经，咧甲耶稣对话，咧问耶稣：先生啊，耶稣就发讲，若有人大兄死，留落伊的某，即个某无囝，第二个小弟爱甲带，就带来即个生第一个长子大汉囝，爱做大兄的囝，爱煞接伊的兄。这经文安尼表达。然后20节到23节，即个撒都该人就问一个假设性问题。伊咧问讲，如果有一个家庭7个兄弟，大兄娶某，娶了死，无囝爱死，结果因某吼照规定吼爱嫁互第二个啦，迄当时的规定吼。结果第二个若如果娶了，结果伊嘛死嘛无囝，煞接到第三个、第四个、第5个、第6个、第7个，较早咱较高生吼，生咧10几个，真正嫁人嫁袂了。咱看这经文的表达，就产生一个问题。所以，这个撒都该人，因就咧问讲，如果这个情形到尾啊，搁我的事啦，恁若讲有搁我，撒都该人无相信咯，就甲因挑战讲，恁若讲有搁我的事，啊无即个妇人人是送的某，你嘛讲来听看觅，迄个遮尔老吼，遮两道的先生讲看觅。因为即个问题咧问耶稣，其实撒都该人因伫即个所在提出的问题，毋是针对耶稣第一遍问。伫迄个时代，既若讲到搁我，若死人搁我即个议题吼，因着条工拢会问类似的问题啊。因为这会产生一个困扰，连家己的人哦，即个人拢已经相信搁我，伊嘛有无共的看法，连家己伫遐辩，所以人够相当啦。人因家己伫遐答就好啊。伊会讲这搁我足坎古的，你讲这啊啦，你看像即个问题提出来，大家都毋知影应。迄当时的人对即个问题有无共的答案。有人讲这当然是嫁互大兄啊。伊若搁我当然是大兄的某，因为照顺序是大兄先甲娶，嘛因为大兄是后来过去吼，王子分掉吼，所以毋才轮到第2个，轮到第3个。所以搁我以后照顺序是大兄，但是有人讲，无拄是安尼啊，因为伊实际都嫁后壁嘛嫁过6个，而且伫搁我以后，即个顺序无一定是照咱即摆的理解，所以有人认为讲这抽口仔。迄当时抽口仔，事实上是对上帝旨意无明白的事会做的，真诶抽口仔抽签，所以这是一个对上帝确定你到底对一个吼。奇怪，咱无人会问即个太太，你感觉对一个对你较好？咱你嘛较有一个，感觉对太太较公平啊，敢若问查甫的足无好诶哦。所以，这个撒都该人其实问即个问题，就是故意要互这个人互相伫遐答。耶稣身边这个军队只相信搁我的人，这是一个足歹意的问题啦。这个动机是无好的。早起咱看的经文对24节到27节。就是耶稣的回答，耶稣甲因讲：恁错了，你们错了，恁的问题问了毋对，因为恁毋知圣经在讲啥，恁嘛毋知影上帝的权利。耶稣无支持任何一边的讲法咯，伊无讲这大兄的，伊嘛无讲这对伊较好迄个，嘛无讲这是抽口仔决定，抽口仔运气吼，但是拢毋是遮的。耶稣讲拢毋是。死人搁我以后是无嫁嘛无娶，这亲像是天使伫天灵。经文是安尼写：人从死里复活，也不娶也不嫁，乃像天上的使者一样。耶稣讲死人搁我以后，这个经文到底是咧讲啥？这个不娶不嫁是要表达啥物？真侪人拢咧解释讲这大概是咧讲哦，因为搁我了后，毋是肉体展现啦，是一个魂体哦，是一灵魂。所以这个直接无肉体啊，其实就无搁我地是迄种七情六欲，所以根本袂产生即种人伦的问题啦。
袂有即种诶问题产生。所以其实杀毒界人即个问题无存在啦，伫国外以后无即个问题。安尼解说其实听起来有道理，因为伊至少有解决即个条工歹伊要问问题，杀毒界人诶回应有甲因做一个回答。但是咧，兄弟，咱注意甲看即个经文，撒都该人甲耶稣的对话，咱注意甲看，对头咧细哩甲看，咱敢会感觉有啥物所在是足奇怪嘛？特别咱在座的父母朋友啊，在座的妇女朋友，咱敢有感觉啥物所在无妥当？这嘛问无顺利，我讲啥伊拢感觉无妥当，咱家己想看卖。咱真古位吼，所上咱拢感觉较歹势表达。其实咱问一个问题就好，为虾米伊一定爱嫁遮济遍啊？我为虾米一定爱嫁遮尔济遍的翁？即敢伊的意愿，伊敢有意愿安尼做，兼有人去顾虑伊的感受。其实即个经文，咱若是会当对即个妇女伊的人权啊。伊的人权、伊的权利来做思考的时，咱会发觉，即个经文中撒都该人所问的，虽妄是关系死人搁活的问题，但是伊牵涉到迄当时婚姻的制度，这是一个婚姻制度真大，迄当时造成活地的人的压力的问题。这个婚姻的制度本身是男性主义哦，这是父权主义下。一个观念所制定落来，伊对女性其实是真大压迫。我前几天看到一个新闻，伊讲到天主时天主教的一个制度，因也无法度接受女性担当天主教内吼，因遮的弥撒真要紧的职务。弥撒大概是咱即摆咧礼拜大概迄个意思，啊弥撒要旨吼，妇人人拢袂当来担当。因为因坚持讲耶稣的学生拢是查甫的，所以因无接纳女性伫即个中间当值。连现代的教宗哦，即摆即个教宗方济各，伊嘛是即种讲法。圣经事实上讲查甫人写，迄是一个查甫人伫查甫人的一个父权主义的世界的整个社会拢写落来的一个制度的物件。但是到现此时，天主教嘛真保守啦，兼且讲叫保守哦，伫即个过程，伊有愿伫即个方面无法度接受女性来当值。我想这是一个检察伫将来哦，会当来反省因家己个人伫即个中间，毋知必先改革中哈，伫检讨的中间，偷偷找出一条出路袂。总是这是现此时咱拄着的情形。伫摩西五经咧写作的时代，查某人搁较可怜，因甚至互人看做毋是人啊，因无任何社会地位。因结婚的功能就是生囝，为着先生留一个后代。伫即种婚姻的制度的内面，其实是开始嫁正一查某囡仔，未嫁吼，伊是伊老爸的米啊，他是归属丈夫的，然后嫁了就归属他的老公，就归属什么人？所以伫整个的观念、社会制度，对即个妇人人来讲，拢是压力。所以伫即种的制度内面，无人会去思考妇人人伊人权、伊个人权利的问题。咱若注意今仔日所看的经文，就会发觉讲，连提出即个问题，撒都该人因关心的焦点，嘛毋是即个妇女，因关心的焦点是查甫人，他是属于谁的？以后伊会归属对一个查甫人，其实咧想的整个的思考，拢是查甫人做中心。连到尾啊，死搁活嘛是即种的想法咯。所以，咱对今仔日的经文，如果用即个压迫人的婚姻制度来做思考的时，咱看耶稣的回答，其实嘛爱往即个方向来思考。耶稣直接讲，搁活以后不娶也不嫁，意思是表达讲，搁活以后，即种压迫人的制度是无存在的。伫一个搁活以后的世界，其实无即种人食人、人吞踏人的即种的制度。
即个观念，搁我的观念，咱事实上搁爱有一个较深的理解。搁我除了是咧讲主以后伫法律吼主搁来即种的观念，其实搁有另外一个意思是人甲上帝的关系的建立。人因为犯罪，甲上帝对上帝来看是一个死人，这是咱信仰的理解哦。人只要犯罪，就是甲上帝隔离，就变做死人。但是当这个人甲上帝关系结连了，伊就是一个搁活的人。所以搁活其实嘛是咧象征甲上帝关系的恢复，伊毋是干那讲肉体吼以后搁活即个观念尔。所以伫即个所在是强调一个搁活的体制。一个体制的改变，咱对这个体制会当了解，整个即摆压迫的情形，伫个我以后袂个重新来展现出来。咱家己伫活的是甲上帝关系结连了后，嘛爱展现即种的生活方式。咱今仔日就要调开事工研讨会。对伫早起咱所看的经文，我想有一要紧的提醒。无论伫过去是今仔日，甚至是将来，咱伫遮所要决定吼，咱等下中是当工所要决定的事务，其实久长落来拢会变做一种制度，真有可能会变做一种制度。制度是死的物件，制度若是一成不变，伊到尾啊就真有可能会变做是压迫人。所以咱着爱真细腻用反省检讨吼，用改革中的精神，直接来开会讨论教会事务。耶稣伫经文中又讲，上帝毋是死人的上帝，是活人的上帝。咱教会事工的方向，应该爱将焦点放伫活人，放伫活人的身上。活人是指有需要的人，因为其实死去的人无有世间即种的需要，但是活人是有需要的人。咱家己教会本身的需要是啥物？咱即个社区的需要是啥物？活伫咱身边的人，因的需要是啥物？这是咱爱来思考的。咱是相信搁活的信仰团体，所以咱嘛爱努力，互接触咱的人会当进入即个搁活上帝国的制度，毋好产生有压迫的情形出来。我想这是咱诚做人公教会，特别咱中职同工，爱一直伫检讨、反省的内面，咧制定一咱的遮个事工爱思考的重点。愿主帮助咱，互咱的教会伫即个所在，不但是咱家己本身，咱的教会，抑搁整个即个社区甲咱接触的人，拢会当得到真好的即个生活制度。咱讲制度啦，伫即个内面会当得到一个真好信仰的进步。咱当先来祈祷。主上帝，阮感谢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女。当阮对历史上看起宗教改革以来，基督教会伫不断反省、改革、归正的理念中咧成长，总是阮又愿需要搁较谨慎阮的所行所做，特别伫阮有罪的人所制定的制度。常常伫久长以后，也真做其他群体压迫。求主你帮助阮时刻反省，也特别互阮的教会会当认真来思考，阮的教会着为即个社区来做啥物，也将焦点放伫上帝甲阮即个社区的人的身上，互阮为着上帝的国度会当来拍拼，用对的方式来治理阮的教会。阮特别为着南光教会中一同工来祈祷，互阮伫找求上帝的心意，阮伫即个中间有做出好的协调，做出好的议决，会当合上帝你的心意，互阮将来事工的方向，拢得到上帝的感纳。主，阮特别感谢你，伫过去3冬久对阮的固守，也愿主继续带领阮头前的路站。阮安尼祈祷，拢是通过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